你相信吗？7年前把他伤得最深的那个人，7年后成了他这辈子最不敢回头看的人。暴雪夜，商场门口，夏晋国紧身上那件洗得发白的外套，手里攥着刚下班的最后一份工资单，寒风一阵接一阵往领口里灌。就在这时，一辆黑色轿车缓缓停在他面前，车窗降下，他看清那张脸的瞬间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7年了，孟生，你怎么还是这个样子？一见面就带着这么强的攻击性。没有人知道18岁那年，夏晋到底做过什么。那时候的他还是个刚考上大学的高中生，家里却塌了天。父亲欠下巨债，母亲整日以泪洗面，而她深爱的男朋友孟生，父亲也病重住院，急等一笔钱救命。夏晋做了一个决定，把家里唯一值钱的房子卖了。30万块钱，他本可以一次性转给孟生的父亲，可他偏偏没有这么做。他把钱分成3次，一点一点转过去。你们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因为他算过，如果一次性给出这么大一笔钱，会让孟家兄妹卷入不必要的麻烦，甚至可能被别有用心的人盯上。一个18岁的女孩能想到这一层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这才是真正的成年人思维。可惜好心没有换来好结果。孟生的父亲病愈之后，2个人却渐行渐远，没有一句解释，没有一次好好的告别，孟生转身走了，留下夏晋一个人，扛着卖房子的骂名，扛着被全家人指责败家的委屈，独自熬过了那个冬天。那年冬天也是他们第一次分开的冬天。往后的每一个冬天，对夏晋来说都成了一种提醒。亲戚邻居没有一个人理解他，都说他傻，说他把家底都搭进去，最后连个说法都没换来。夏晋不解释，也不辩解，他只是把所有委屈咽进肚子里，一个人扛着上大学、打工、还债，日子过得比谁都紧绷。没有人知道，那些年他无数次深夜崩溃，却在天亮之后照常去上课、去打工，装作若无其事。这种独自硬撑的坚韧，恰恰是后来夏晋性格里最让人心疼的部分。7年后，他成了便利店里最不起眼的员工，日复一日的扫地、上货、收银，工资微薄，日子过得紧巴巴。而他成了商界炙手可热的新贵，西装革履，身边前呼后拥，走到哪里都自带气场。你们不知道的是，孟生从来没有真正放下过。他的助理曾经无意间透露，这些年孟生但凡路过便利店，总要多看几眼货架后面忙碌的身影。暴雪夜的重逢不是久别重逢的温柔，而是一场彻头彻尾的拉扯。孟生第一次见到夏晋的窘迫，扔下一沓钱就走，转身却又冷静下来。他站在车里，看着后视镜里那个瘦弱的背影，心里翻江倒海。7年前那个说走就走、头也不回的女孩，怎么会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？这跟他印象中那个聪明要强的姑娘完全对不上号。于是他做了一件谁都没想到的事，他没有去找夏晋对峙，也没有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施舍姿态，而是悄悄回到那座小城，一点一点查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他翻出7年前的房产交易记录，找到当年的中介，甚至专程去见了夏晋的高中班主任。真相比想象中更让人心寒。原来夏晋的母亲当年联合了周家，私吞了本该属于2兄妹的遗产。而孟生的父亲其实一直被蒙在鼓里，从未真正需要那30万。那笔钱压根就是被夏晋母亲以救命的名义骗走，转手挪用去填了周家的窟窿。这场牺牲从一开始就被人利用了，而夏晋自己直到7年后都被蒙在鼓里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另一件事发生了，女二出现了。她从小就见不得夏晋好，眼看着孟生对夏晋旧情难舍，她开始搅局，散布谣言，说夏晋当年主动攀附有钱人家，故意甩掉孟生。她3番5次挑拨离间，几乎要把2人重新推开。孟生心里清楚这一切，却选择让他留在身边，只为了套出更多当年的证据。这一步棋走得又冷又准，却也让夏晋一度对他彻底失望。评论区告诉我，如果换作是你，你会像孟生这样用7年的时间不动声色地去查一个真相吗？故事发展到最后，女二眼看自己精心谋划的一切就要落空，情绪彻底崩溃，做出了一个疯狂的举动。她策划了一场绑架，绑的不是夏晋，而是孟生。
他原以为这样能嫁祸夏沁，逼他永远消失在孟生的世界里。这场意外反而成了压垮所有伪装的最后一根稻草。警方介入，证据一件件浮出水面，夏沁母亲与周家勾结侵吞遗产的黑幕，终于在这一夜彻底摊开。如果你也觉得这件事不简单，记得点个赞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故事。暴雪还在下，孟生站在夏沁面前，说出了憋了7年的那句话：“对不起，我该早点相信你，早点回头找你。”夏沁看着他，眼泪毫无预兆地砸下来，那是委屈了7年的眼泪，也是终于等到答案的眼泪。两个人站在风雪里，谁都没有先开口拥抱对方，可那种小心翼翼靠近的样子，比任何台词都更让人揪心。这部剧最打动我的，其实不是重逢那一刻的心动，而是7年里两个人各自扛下的沉默。夏沁扛下了败家女的骂名，孟生扛下了绝情人的标签，可他们谁都没有说出真相，谁都在等一个不敢开口的道歉。这种拧巴才是最真实的成年人的爱情。翟一莹这次的哭戏真的绝了，眼泪大颗大颗往下掉，却始终倔强的不肯低头，那种又委屈又要强的状态，几乎让人隔着屏幕都感觉到心疼。有观众评价，他把夏沁从校园清纯到7年后的疲惫坚韧，那种转变演得极其细腻，一个眼神就能带出7年的沧桑。书童这边也不遑多让，从深情少年到锐利伤人的转变，眼神里藏着的恨意和爱意交织在一起，层次感拉得很足，尤其是几场隐忍克制的对手戏，看得人手心冒汗。有观众说，这是他们看过的破镜重圆题材里的天花板，我觉得一点都不夸张。剧情没有强行狗血，反而把两个聪明人如何面对误会，如何自证清白，写得又细腻又扎实。也有一些声音觉得，这类剧本套路稍显古早，节奏在中段略显冗长，但胜在质感和演技撑住了整体观感，追下去完全不觉得腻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也是翟一莹与书童的第一次合作。此前，翟一莹和申浩南搭过悬疑感十足的《太阳的背面》，和刘宇航合作过甜宠质感的《初次尝鲜》，和王浩真又打破常规 CP 模式合作了《岁岁怀安》。这一次跟书童搭档，走的是完全不同的路线，不是甜宠，而是扎扎实实的虐恋反转。有粉丝评价，这种与 quote 新 CP 与 quote 的化学反应意外的契合，两人飙戏时那种互相拉扯又互相试探的张力，成了整部剧最大的看点之一。也难怪不少剧粉在弹幕里刷屏，说这是今年开年质感最稳的一部微短剧。说到底，这部剧真正想告诉我们的，也许就是这样一个道理：有些牺牲注定不会被立刻看见，有些爱哪怕熬过7年的沉默，也依然滚烫。而当真相终于浮出水面的那一刻，所有的委屈才算真正有了归宿。这场暴雪夜的重逢，与其说是缘分，不如说是两个从未真正放手的人，终于等到了彼此都准备好的那一天。评论区告诉我，你更心疼夏沁的隐忍，还是孟生的执着？这场7年之约，你打几分？我们下期见。